监察院。监察院查明，除了姚莫愁一案，纽斯岛贪污受贿、结党营私，都是铁证如山。这公事不会是假的吧？哦，真的，真的，兄弟一定抓紧时间办。嗯。走走走走，来，靠边靠边靠边，谁是主笔啊？兄弟是。请问有什么事？把这篇稿子登出来，越大越好。更正道歉，姚莫愁和我弟弟牛怀玉就要结婚了，你们诽谤他的名誉，还不更正，还不道歉吗？对不起，必报新闻自由，有文必录。关于这个案子，地报所发文章都经过核实无误，不能道歉，遵稿无法开用，请阁下带回。那我登广告多少钱？你说个价。我们也不登这种广告。你敢顶撞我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素未平生，毫无知晓。那我让你知道知道。哎啊啊啊！我的眼睛，我的眼睛。给我砸砸。哎，你们不能这样啊。哎呀，这你们砸。哎呀你们动手，你们不能这样做。哎呀，你们干什么？你们都是干什么的？哎呀，你认识几个字就把自己当人，动不动动不动不自由不宁死。哎，给我住手！回动，回动，回动！哎，弟兄们，别误会，我姓牛，家父就是财政部的牛次长。你叫什么？牛同义呀。案犯验明正身，请你执行吧。给我抓起来！哎不，哎不是，哎不是，为什么抓我？哎，这怎么回事都？快点带走！为什么抓我？路上还是开心点。哎呀，行了，别紧张，你看你们真是的。哎呀，放心吧，啊，到了南京就会有转机。南京我还是有几个朋友的啊。你一定要保重啊！哎，放心放心啊。朋友们，靠边站，靠边站。等等，我这边走停，让开让开。你们干什么？牛次长，是你吧？牛大人，是你吧？牛四道。是你吧？你是什么东西？也配叫我爸的名字？你小娘们儿，真有点性子啊！我喜欢。不许行吧，我女儿。有事找我说。我们吴司令有请。走走。是。放开他！放开他！你们给我放开他！放开他！吃雄心豹胆了啊！敢到我府上抓人！你们也不打听打听，牛在怕过谁？兔崽子！好了好了好了，不跟他们吵。嗯，失了身份，我去会会吴司令，最晚明天就回来。爸，明天一定能回来吗？素云呐，本来爸爸想带你到南京去逛逛夫子庙的，现在看来，只能你一个人去了。等等！哎，老爷，老爷，爸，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爸，保重，保重！你把我们家老爷要是回不来，我就把你们全都给放了！妈，妈！哎哎哎！各位同仁，各位同仁啊！出号外，出号外！牛氏父子双双入狱。快人心，北京城啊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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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，今天本主笔临危不惧，威武不能屈，富贵不能移。大家都亲眼看见了吧？好，好，好。哎，哪位大笔一挥，写一篇报道啊？啊，我来吧，一个朋友给我烧了。牛家完了，太好。20年的云南普洱茶。牛家完了，不怕显灵了，不怕显灵。
苍天有眼。牛家完了，牛家完了，牛家完了，老天爷显灵了，牛家完了。牛家父子的路算是走到尽头了。我知道立夫并不是只为了莫愁一个人，他是为了公理和正义推翻了这个贪官污吏。不过百足之虫死而不僵，牛四道会不会卷土重来呢？啊，少爷回来了。怀玉，怀玉怎么样啊？对，怎么样了？都去过了，见不着人。见不着人？是哪部赵委员呢？法院司院长呢？是啊，还有徐大人、左大人呢？全是一个师傅教出来的，挡架不见，连帖子都不接。唉，我爸爸这么些年交什么朋友啊？你爸可没少喂他们啊，一个个全都给喂肥了，现在全都翻脸不认人了，全是用人脸朝前不用脸朝后，什么东西。行了，现在的人不都这样吗？哼，也不能怪人家。报纸上说了，谁出面捞我爸必有巨大利益在内，建议政府顺藤摸瓜。谁说的？还不是那个不平事孔立夫。哎，怀玉，不如你直接去求他吧。求他？孔立夫？是啊，纪灵还需纪灵人，只要他不咬死了不放，咱爸咱哥还有救。你可是咱们家仇人啊，愿赌就得服输。咱们这次认了灾，我就不信他还能赶尽杀绝。哦，怀玉，你赶快去吧。哦，对了，别空手去。我跟他没什么交情。哎呀，钱就是交情，拿着呀。我真跟他没交情。哎，快走吧你，快去快去。我真跟他没交情。说了钱就是交情，你赶快去吧。好吧好吧。我前世造了什么孽呀？妈，你再想想，我爸临走的时候，他都说什么了？那谁记得呀？他好像是说，要带我去夫子庙玩。那他是急糊涂了，那夫子庙在南京呢。南京？本来爸爸想带你到南京，去逛逛夫子庙的。现在看来，只能你一个人去了。我知道了，我爸一定是让我替他去南京。没错，去南京，去那你认识谁呀？我找侯专员啊。这个姓侯的不知道吃了咱们家多少，他这次要是不帮我，看我怎么收拾他。素云，你走了我怎么办呢？哎呀，妈，家里不是有怀玉吗？他是个男人，家门不幸，他也该顶事儿了。嗯，是啊。事不迟疑，我现在就走。哎，小姐，太太不好了，来人了。谁来了？哎哎，奉上封玉，查抄牛四道家产。奉。哎，哎，那是我婆家的东西。上封玉，牛家人等一律净身出户。你，长官，你看我们都是女人，总得带点随身的衣服对吧？好吧，只能带随身的衣服。对对对，那个箱子里都是我们的内衣，还给我们好吗？把箱子给他。谢谢啊，谢谢。妈，我们走。太太，您的披风。走吧，妈。素云，素云，咱们家就这么完了？妈，小声点，走吧。车过来。
等会儿，箱子搜查。你们有完没完啊？没见过女人衣裳啊？你们家里没有姐姐妹妹，没有女儿媳妇啊？走。你们干嘛呀？小姐，我媳妇儿可没你这个箱子。快看今天的报纸，看报纸，先生您看报纸吧，学生看报纸。哎，瞧一瞧，看一看了啊，牛蹄筋，牛下水，千刀万剐，牛头马面嘞，快来买来，过这村就没这店了。林怀玉，你找我啊？孔先生，打扰了，我知道你很忙，可又不能不来求先生，请坐。说吧，牛公子。还不是家父家兄的事情。你父亲是检任官，北平地方政府无权处理，只能等南京的决定。至于牛同意，他的事你比我清楚。我不清楚，真的不清楚，是不是有人陷害他？陷害他？你自己相信吗？你不是亲眼在咖啡馆里见到姚莫愁的遭遇了吗？我是说我们兄弟俩是去救他呀。你们兄弟俩倒算是见义勇为了。那么是从哪里得到的消息？又是哪个人把你带到那个地方去的？牛怀玉，为了避免浪费时间，我可以透露给你知道，强暴莫愁的两个人还有那个骗他上钩的洋车夫，当然也是假的，现在已经被关在警察局里，而且供认不讳。那我哥哥会判什么刑？那要经过法院审理。如果你想提前知道，也可以去查查六法全书，按图索骥。不过牛公子，我提醒你，令兄的罪恶并不是这一件，比这件严重的多的，还有好几款。孔先生，求求你，能不能法外施人，想想办法救救他们两个。哦，一点小意思，请笑纳。我只在案卷里看到过牛四道索贿受贿的行径，今天倒是感同身受了。不不不，我是说能不能罚款赎罪，哪怕是倾家荡产。你还不知道吗？府上已经被查抄了，即没全部家产。孔立夫，你真够狠毒的。这笔钱按说也应该是上交国库的，我姑且送个人情，你带回去安排令慈的生活。你家那些花园洋房也充公了，以后花钱的地方太多了。牛怀玉，你还有什么事儿？我想问问你，你真的爱过莫愁吗？我爱她，我当然爱她。我这辈子就这么一个女人。我相信你，我相信你一家为了你最珍爱的宝物。毁了，一切都毁了。发报，发报！给我来一份。我的报纸。发报喽！发报喽！发报喽！我也来一份。先生，给你报纸。
法院判决牛同义罪大恶极，处以死刑。天桥的一声枪响，这个魔鬼终于去了他该去的地方。莫愁妹妹，你可以感到一点欣慰了。一个小生命在我的腹中悄悄成长，他不知不觉却把我和孙雅紧紧地连在一起，无法分开了。但愿他将来呱呱落地，睁开眼睛的时候，看到的已是一个干干净净的清平世界。想我这一辈子是什么都赶上了，三更灯火五更鸡，好不容易中了举人，取了进士，大清国却倒了台。有心效力民国吧，十六年里换了五届总统，三十多位国务总理，你想尽忠都不知道到哪儿进去。真没有想到牛同义真的死了。养不教父之过，他是给他的父母害死的。我的官在牛子道之下，可我羞于和他成同乡，更耻于和他同朝为官。可是我们倒还成了亲家。圣贤书所谓何事，我看我还是索性把官辞了吧。可是这个官辞得掉吗？只要真的想辞，还有辞不掉的。亏死我那把交易的人是大有人在呀。老爷，是不是牛四道这件事情让你变得心灰意冷了？咱们不是他呀。他恐怕是难逃此劫喽。报应，报应啊。金呀，哎呦喂，你别睡了，我有事儿跟你说。急呀，你快起来呀。知道了，明儿我会给你哥去收尸的。这好人坏人都是我大舅子。这你老丈人还在大牢里待着呢，你就见死不救啊？他一定是死罪啊。死罪就晚了。再怎么说他就算对不起谁也没有对不起你啊。你那个陆军部的差事是怎么来的？矿区的科长是怎么当的？打断骨头连着筋，再怎么说你也是他的姑爷，他也把亲闺女给了你啊。你要我怎么救他？劫牢反狱啊，我没那个能耐。你给我钱。你要救他那就得一座银行。有多少算多少。哎呦，我的薪水那不全在你手里啊。你去管你爸你妈要啊。我没那脸。你这个白眼狼，忘恩负义的家伙。你去跟你爸你妈说你要分家。分家。亲家公亲家母，好久没见了。好久没见，快坐快坐、哎、来来来，坐坐。你也坐。牛四道伏法大快人心呢、啊、我们也可以见面了。凡事皆有定数，恶贯满盈咎由自取。莫愁姑娘终于把这口气出出来了，她好多了吧？哎，谢谢您惦记。去把我那30年的茅台拿来，我要跟文伯兄一醉方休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哎，他心脏不好，喝不了酒。今夕何夕啊？
喝不了也得喝呀，啊！我舍命陪君子。莫愁妹妹，莫愁妹妹，你还是要去三山庵啊？除了三山庵，哪里是我的归宿啊？牛童玉枪决了，牛四道坐牢了，再也没有人会欺负你了。莫愁妹妹，楼上招手，下层见。现在该是你重打鼓、另开张的时候了。你知不知道刘同玉是怎么死的？报上登着，法院判的呀。那你知道法院是怎么判决的吗？遇上包青天，铁面无私呗。不对，那是佛祖显灵了，佛祖下了界，派他的天兵天将将他的魂给捉走了。莫愁妹妹，你已经走火入魔了。佛祖还告诉我，他替我伸了冤，我就该还愿，今生今世皈依佛门，苦海无边，回头是岸。孔先生请。啊，曾伯伯，姚伯伯。啊，孔立夫。哦，孔先生，我们早就认识了啊！啊，快请坐。哎呀，你的篇篇文章针针见血，片纸回春呢，居然先到了牛氏父子，我得敬你一杯。啊，不不不，这都是民众的力量。晚生何德何能，还是我敬两位老前辈。来，请请请。啊，借着酒兴，我再请教孔先生，那牛四道会落个什么结果呢？这一言难尽，不方便说，也就不必说了。牛四道罪行太多，他又死不开口，正在一一查证。都查实了吗？牛四道虽然进了监狱，还有些人在故意观望，以为他会东山再起，不愿意和法院合作。当然有些人自己身上就不干净，和牛家有扯不清的关系，就更心存侥幸了。还侥幸什么？牛四道要是真能死灰复燃，那就真是暗无天日了。嗯？啊，那是，那是。啊，曾伯父，曾伯父。文博。嗯嗯嗯，立夫在敬你酒呢。啊，不敢不敢。哎，请请。哎，曾伯父。嗯，您的酒杯空了。啊，莫愁，莫愁。二妹走了，谁也拦不住她。莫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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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为什么这么做？你以为遁入空门是你唯一的选择吗？啊，不，你是在麻醉自己，逃避现实。你还年轻，一切都能从头开始，你没有权利毁灭你自己啊。你是我什么人？你凭什么干涉我？凭什么对我大呼小叫？就凭我把你从城墙上救下来。那是你自己要救的，我没有让你救。要是没有你的话，我早就到了西方极乐世界了，你知道吗？你的生命就驾轻于鸿毛吗？你读过新书，你是新时代青年，你不应该这样。我是一个残花败柳，还能怎么样？这个噩梦随着刑场上一声枪响就都烟消云散了，忘了吗？我忘了。那别人可以忘了吗？凡是爱你的人都愿意忘掉。
没有了，永远也没有了。有，我看不见，睁开你的眼睛，他就站在你的面前。你，如果你肯接受，莫愁，我孔令夫现在就向你求婚。坐，小心点。眼镜给我吧。万伯，你别又不舒服了吧？没有。他又喝醉了。你去给老爷做个醒酒汤吧，多放些醋和胡椒来。好，我去。我怎么能喝醉呢？靠靠好。反而倒干净。安静一会儿。妈，啊，又怎么了？爸妈，求求你们救救我吧，哎，救救我吧。行了，你给我滚回去，别在这儿丢人现眼。别没完没了的。爸，你打字打呗，我哥哥已经成了枪下鬼，我爸爸在大牢里等死，还有我妈跟我弟都已经被赶出家门，无家可归了呀。爸，活该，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呢。你给我出去。你爸心烦。妈妈，我知道您一直看不上我这个儿媳妇儿，可是我一直把您当成亲妈呀。您总不能眼看着我成为孤儿吧。您打人打一一伸把手，我们一家来世就算做牛做马也不会忘记您的恩情的。我求求您了，求求您了。二少奶奶，你在哭闹什么啊？你爹又没死，什么做牛做马的。好姨娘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帮我说句话，你帮我说句话。要我说一个字，该。我牛素云怎么混到今天这个地步？我当年也是大红花轿抬进曾家的，到了现在怎么会连个下人都不如。哎，你说谁是下人啊？那会议是我爸的人。好，我谁也不怨，我只怨我的肚子不争气，没有给你们曾家生下一儿半女。曾金雅，我去死，我让你后悔一辈子。你，哎，别拿死活吓唬人。二嫂，你快点起来，地上凉。你不要假惺惺的，要不是因为你们姚家，我们牛家也不会家破人亡。二嫂，你的娘和弟弟也不能露宿街头，我这儿有些钱，你给他们安排一下。如果怀玉悔改，想做事情，我们大家都可以帮他想办法。给。我不要这些小钱，我要分家，我要分家。只要我跟曾家一天不离婚，我就是他老婆，曾家三方儿子家产有我一半。你，分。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人心。你看看，你本来一片好心，反倒被咬一口吧，自作多情。牛怀玉不是牛同意，不是那么不可救药的。行了，你听听外边都怎么说的啊？斩草除根都死有余辜了。博文，哎，博文，嗯，你小声一点，儿子是听得懂的。他哪听得懂啊？他听得懂。你真的答应他分家？分得清净。那你就不怕牛素云三个不止两个的把他们全卖了？只要他能卖得上价钱。可我听金雅说，他要变成现钱去南京替他爸爸去运动。那也是人之常情吧。牛子道这个女儿还算没有白养，那就多给她分些现钱吧。文博，你说的不是气话吧？我们什么都不知道，金亚也没有对你说过。嗯，哎，你知道吗？
我们家的后院还有一个大酒窖呢，要不我带你去看看。酒窖啊，哎呀，可惜没王府的酒来办咱们的婚事。这门，嗯，这个门啊还有一道机关呢，里面的人啊可以从另一个地方出来。真的啊？哦，走吧。家产吧，除了这个老房子不能动，我把它分成了四份，一份就留着我们三个人养老，其余的三份你们三家人家一人一份，你们说公不公平？公平，公平。现在单子就在桌上，你们看谁先来挑。哦，妈，我先挑。那还是从长房开始吧。曼妮啊，你是长嫂，你先挑。我不要。你还要抚养孩子吗？妈妈说了，这老房子不能动。这里的一草一木，一砖一瓦，都应该按照原样传承下去。这就好了，我只求永远在这老房子里住下去，跟平亚跟阿轩永远在一块儿，别无所求，我不分家。匹夫不可多智，何况曼妮。你们呢？啊，该我挑了吧。哎，二少爷，该你们二房挑了。一样，哪份都行。哼。妈，嗯，这里有找东西。我还有什么没写在单子上？放在三房屋里头那箱子甲骨。哎，那可是价值连城的东西，随便拿出去一片两片就可以买房子买地了。外国人到处打听，都已经急红眼了。我想那应该是曾家上下最值钱的东西了，我们光在这分一些破铜烂铁的，不知道要留着那些价值连城的东西等着给谁独吞啊。做你的清秋大梦，那箱子甲骨是木兰的嫁妆，是他从姚家带来的，一片也没有我们曾家的份儿。哟，三弟这话可不能这么说，陪嫁陪嫁就是陪着嫁过来，过来了就是婆家的，覆水难收。哼，这甲骨呢，既然到了曾家，就是曾家的，我也没想多要，只想要属于我的那一份。哼，还是分四份吧。傅云，你未免得寸进尺。甲骨文自河南安阳出土以来，至今不过凑齐了三千个字。木兰这一箱子分开了，支离破碎，就难以成篇了。爸，您这可不能有亲有后啊。当初我进门的时候，我也不是空手来的呀。我那48只箱子还剩了多少，还不都是添补婆家用了。素云啊，你的那些陪嫁还不够你现在逛前门大街吃六国饭店的呢。再说了，我没有看见过你的陪嫁。你们谁看见过他的陪嫁了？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吗？二嫂，甭客气，就事儿说事儿。这箱子甲骨不能分，倒不是因为我的嫁妆。那是因为什么呀？因为它是咱们中国人的历史，没有了它，谁知道我们老祖宗3000年前就有了文字、礼仪、国家。哼，这箱子甲骨啊，一个字也不能卖，就算咱们都穷死饿死也不能卖老祖宗呀，更何况卖给那些洋人。哼，这漂亮话谁都会说，可是谁高兴谁心里知道。二嫂，这箱子甲骨你就别想了，我知道你急着用钱，我不会让你抱屈的。这张东西是孙亚的，我就替他做主了，
上面的存款现银都归你。凭什么呀？就因为他能闹吗？我还怕把他的胃撑破呢。对对对，这样不合适，不合适。杨木兰，这可是你说的，不许后悔。小区孔林夫，拜见岳父大人、岳母大人。好，来，进来，进来，请两位老人家接受我的求婚。莫愁说行就行，女儿全由爹娘做主。孔先生，请您称呼我的名字，立夫。我还不知道该不该称呼你的名字，或者可能还是要叫你孔先生。你要娶莫愁，是心里话吗？这样的大事，能开玩笑吗？莫愁的事，瞒不过你。从一起去西乡卧佛寺，我就结识了令爱，已经好几年了。你不嫌弃他？我会把他当作稀世珍宝，放在心里。夫妻之间难免口角，我只是希望将来如果有那么一天，你不要把过去的事情当成话柄。如果莫愁成为了我的妻子，她的历史就从嫁给我开始。立夫啊，你是个好孩子。岳父接受我了。姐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说什么你也想不到，孔立夫向莫愁求婚了。真的？我怎么会想不到呢？这不是我最希望的吗？但是我想不到，正在莫愁遍体鳞伤的时候，立夫及时献出他的爱。这本来是属于我的，却无偿送给了妹妹，因为妹妹最需要他。孙雅，立夫向莫愁求婚了。真的？孔立夫仁义，是个汉子。这下你应该放心了。木兰，我和莫愁呢总归好过，不瞒你说，我挺担心他过不了这一关的。你不会多心吧？多心？不，我是高兴。这对狗男女，怪不得孔立夫赶尽杀绝呢，原来惦记着杨莫愁呢。哼，莫愁跟了孔立夫，薄妻之仇，我跟他不共戴天。你让那个小娼妇跟那孔立夫过去啊，这辈子他受一辈子穷。哼，穷还能比咱们家穷吗？咱们才是穷到骨头里了。你行了，你现在是公子落难，暂忍一时。等我从南京回来，原来是什么日子，现在还是什么日子。恭喜恭喜恭喜呀！是啊，这是喜喜贺喜呀、啊哎！真不错，大喜的日子，是啊，又大喜了。好、啊，乖乖，就是呀、啊。父母大人入座。拜！太极宫，三极宫，恭喜你们。
谢谢，恭喜恭喜爸爸，谢谢妈妈，恭喜恭喜啊，恭喜恭喜。祝贺祝贺。好了，年轻人，来来来，随便随便吧。好了，三兄真羡慕你啊。义父，谢谢你，真谢谢你，以后我要叫你大哥了。新郎官，祝贺你啊。拜见大嫂，再次恭喜你。谢谢你们了。恭喜你啊，姐。曼妮，木兰，莫愁，来，莫愁啊，你找到一个世界上最好的男人，你可要好好的爱他。谢谢你，曼妮姐。来。